各位，你哋好，欢迎大家嚟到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叫阿凡，系你哋嘅电脑播讲员。今日我哋会承接上一集嘅内容，继续为大家介绍任姐任剑辉女士嘅生平。接续上一集的表列，任剑辉与白雪仙主演的电影《环游》。31《花都耳梦》1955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凤凰女合演。32《红拂女私奔》1955年，白雪仙、任剑辉、梁醒波、邵新权合演。33《七世姻缘》1955年，新马师曾、方艳芬、任剑辉、白雪仙合演。34《佛前姊妹花》1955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胡枫合演。35《后窗》1955年，张英、马思曾、容小义、紫罗莲、吴楚凡、白雪仙、方艳芬、李青、红线女、任剑辉、梅尔、卢敦等合演。36《龙虎生歌戏凤凰》1955年，新马思曾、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文良玉合演。37《满堂吉庆》1956年，张英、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合演。38《九子登科十状元》1956年，新马思曾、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合演。39《杜十娘怒寻百宝箱》1956年，新马思曾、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李宝莹合演。40《公主刁蛮驸马娇》1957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李海泉、半日安合演。41《画女天仙》1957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谭兰卿、刘克宣合演。42《唐伯虎点秋香》1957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刘克宣、欧阳剑合演。43《三婶状元妻》1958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任冰儿、半日安合演。44《桃花仙子》1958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半日安、许英秀合演。45《可怜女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苏少棠、半日安合演。46《纸钗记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靓次伯、苏少棠合演。47《穿金宝扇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半日安、李香琴合演。48《三年一哭二郎桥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任冰儿合演。49《琵琶巷口故人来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半日安、林家星合演。50《九天玄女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陈锦棠合演。51《诗敲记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半日安合演。52《帝女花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靓次伯、陈好求合演。53《芙蓉泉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麦炳荣、李海泉合演。54《蝶影红梨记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靓次伯合演。55《凄凉媳妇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靓次伯、李海泉合演。56《夸凤成龙》1959年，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苏少棠合演。57《红梅白雪贺新春》1960年，任剑辉、
白雪仙、苏少棠、谭善红合演。58西施1960年任剑辉、白雪仙、梁醒波、陈锦棠合演。59妻娇郎更娇1960年任剑辉、白雪仙、靓次伯、欧阳剑合演。60云娘1960年任剑辉、白雪仙、靓次伯、半日安合演。61香江花月夜1961年任剑辉、白雪仙合演。62观音得道香花山大贺寿1966年任剑辉、白雪仙、凤凰女、林家星合演。63李后主1968年任剑辉、白雪仙、靓次伯、梁醒波合演。各位关于任者、任剑辉的生平同埋佢唱过嘅曲目、拍过嘅电影同故事，我哋今集就讲到呢度。喺下一集，我哋会继续讲述任者嘅生平，希望大家继续收看，唔好错过。同时，请大家记得订阅我哋呢个阿 N 与阿 Lam 频道，以作为对我哋嘅支持同鼓励。同时，请记得揿埋订阅旁边个啷啷。咁我哋每次出片 ,YouTube 都会自动即时通知你哋。好，拜拜，我哋下一条片见。